才直线下滑的，肯定是在宿舍没人管着，不自觉。今天你们啥也别说了，我现在就必须把他带走，并且再不让他住宿。妈妈不要啊！雨乔们太粗暴了，让雨乔自己不好好学习，怎么能赖住宿呢？我不管，没有雨乔的暗路就不完整了，我们得把雨乔带回来。于是，胖乔，我跟你说了，5848，你咋还没记住呢？等我做完饭，你要是还没做完这几道题，看我怎么收拾。5848明明是45嘛。雨乔妈小时候成绩也不好，应该没有能力教好雨乔。同意，要在短期内提升唐雨乔的成绩，我们得想点别的办法。白雪，你妈妈江博士不是经常都有很厉害的发明吗？我们能不能找她帮帮忙？然后，江博士给的学习成绩拿到了，但现在怎么传递给唐雨乔是个问题。别担心，看我的！哇哦，嗯，球钓鱼。肯定没问题，江博士和我说操作简单，拿到就会用。胖乔，刚才什么声音？你是不是偷偷打游戏了？没有没有，我在读英语呢。哦，偷，读的还挺像那么回事。还好这个笔可以折叠，继续努力，前面的灯火不贵。然后少了唐雨乔，宿舍好安静啊，不知道雨乔这会儿在干嘛呢？如果他真的为了回到宿舍而努力，这会儿应该正在使用听力榜功能，边睡边继续学习。我相信雨乔一定会尽力的，他肯定也很想我们。一个月后，妈妈妈妈妈，你快看，雨月考成结果了，数学、语文、英语，唐雨乔，你这次可以呀！说吧，要什么奖励，妈妈都满足你。妈妈，我要回学校。